在我们来加入歌词，为大家讲解一下。首先大家看我们标了这个红色三角的字呢，我们在演唱的时候呢一定要给它强调出来啊，音量加重一点。好，那么这些小的看，由小到大的这个口呢是一个渐强，我们要给它做一个渐强的处理啊，从这个地方弱的，哎，那么到这个的的这个字呢它是稍微强一点的，那么这个呢也是一个由弱到强，大家注意啊。那么这个口呢从大到小呢那就是渐弱了，由强到弱。还有画了红色线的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要用一个声音的高位置去演唱。好，现在我们来从这个地方来开始演唱啊。这个字呢我们音量给它加重一点，比如说都是勇敢的，那么是一个渐强，是勇敢的，你额头的伤口，你的不同，你犯的错，空空都不必隐藏。大家看这个都呢要比前面更强一点点，形成一个对比啊。这个隐藏呢也是做一个渐强，都不必隐藏，你破旧的玩偶，做渐强，你的面具，你的自我，由强到弱啊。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，这个地方呢这个说呢强调一下，然后红线的地方呢我们挂一个高位置去唱啊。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，再吸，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，没有人爱小丑。大家看它这个强弱对比里面特别多啊。那么这个地方呢这个说又是一个强调，横线的地方又是一个声音的高位置，同时这里面还要有一个渐强。渐强了以后呢，大家看这个空心的倒三角呢它是一个渐弱啊，这个地方是一个弱唱，那么这个小丑的丑字呢我们又收回来，哎，它是有强有弱啊，有放有收，它的强弱对比比较多。